台灣在面對這一次的川習會，有很多的雜音，也有很多的擔憂，因為我們看到台灣有很多人信誓旦旦講說，川普一定會出賣台灣。川普為什麼會出賣台灣？因為他自己內部有很多的問題，他的經濟問題，他的選舉的問題，所以他必須要中國買很多的東西來解決他內部的壓力。還有一個就是伊朗的問題，伊朗現在讓川普下不了台，而且伊朗的問題讓川普在美國的民調節節的下滑，所以他要中國的支持，中國的幫忙。那如果要得到中國的支持，中國的幫忙，你唯一幹嘛？你唯一就是出賣台灣。所以呢，你可能会宣布你不支持台獨，或者是你反對台獨。另外一個就是你可能連軍購都不要了，也就是你現在通過軍購預算沒有用，因為整個川習會之後就沒有軍購的問題了。但事實上完全不是這麼回事。我們看到在川普的嘴巴裡面完全沒有提到台灣兩個字，在整個美國白宮的報告裡面也沒有提到台灣兩個字，也就是台灣根本不在整個會談的中心點。而且我們看到盧比歐在接受訪問的時候也講得非常明白，軍售問題當然是中國關係的問題，每次美國賣軍售給台灣，中國都會叫囂，但這一次談判裡面沒有這個問題，他們根本連軍售都沒有談到。好，那這次裡面還出現一個非常微妙的變化，就是雖然川普他沒有出賣台灣，沒有談到台灣問題，可是他該賣的他都賣了，他的飛機賣了，他的晶片賣了，他的大洞賣了，甚至他還取得了金融的執照。但是中國呢？中國非常微妙，中國居然讓美國情能打齁，居然讓川普用了12架的C-17，居然讓他的增防車、讓他的雷達車、讓他的電子干擾車堂而皇之的進到中國，這是過去完全無法想象的事情。所以你就看到一個中美兩國新的互動模式其實正在改變當中。你也看到了習近平面對美國的態度也在改變當中，而這樣的一個轉變對於台灣我們的利益、我們的生存當然至關重要。而要來解讀這個問題，我們今天當然又特別請到了台大名譽教授明居正明老師來跟我們討論，讓我們看看這個新的局勢怎麼樣的發展，這個新的局勢的變化怎麼樣來解讀，在這樣的一個狀況下，台灣人要怎麼來看待呢？明老師你好。主持人寶傑兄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怎麼看這個問題？其實我們之前就講過，我們說川普必須非常非常笨才會出賣台灣，才會有這個第四公報。所以我們過去已經講過這個話了，那今天只不過是印證我們的觀察。那至於說為什麼有些朋友講這些話呢？我想最淺的問題就是他們不太明白美國跟台灣現在的關係。我們過去講過一句最簡單的話，就是台灣透過高階晶片跟美國達成了戰略同盟。那你要美國丟了這個戰略同盟，那美國等於是自毀長城。所以這是最簡單的說法。第二就是對這個川普不夠了解。川普這個人就是他如果手上有籌碼的話呢，他也不會太客氣的。我們都看到，吃乾抹淨。對，上一任已經看得很清楚了。那這一任現在上台1年多2年的時間，我們也領教他了。所以這是第二個。第三個，我覺得更大一個問題就是，很多人說這個話的時候呢，他完全不了解中共，沒有看見中共本身的困難。我們在前幾次來的時候，都已經把中共的困難也列出來了。對。換句話說，我們看這問題呢，你不能只看一方面。你如果說把兩邊的清單都擺下看的話呢，你就曉得說誰的籌碼多一些，誰的籌碼少一些。雙方都有籌碼，我們都說過嘛，雙方都有籌碼。問題是就是你的籌碼多少，然後你的這籌碼的力度有多少。我先跳講一件事情哈，中共最大的這個籌碼當然是稀土，那美國的籌碼當然很多，我們就不細說了。那現在，譬如說，如果中共不賣稀土的話，那美國能撐多久？美國當然能撐一段時間，但是你說馬上垮台不會。但如果說美國徹底封鎖荷姆茲海峽，我就不讓這個一滴油跑到中國大陸去，那你中國大陸能撐多久？這是最後的底牌嘛，對不對？那也就是說，好，那咱們倆比狠，好，咱們袖子一捲，然後臉一抹，嘛比狠。那你馬上垮，那我還可以撐一下。那現在就是說我也不想走到這一步，因為走到這一步的話，那代價肯定很高。所以咱們慢慢玩，
所以我覺得第一個就是我的基本觀察在這裡。是。第二就是，苗老師，你這樣點到一個非常有趣的點，就是之前台灣內部一直覺得說，這個伊朗問題是川普的痛腳，因為伊朗問題不能解決，造成你內部的這個支持率就往下降，所以你需要中國的支持。可是你現在從現在來看，伊朗是中國的痛腳，也就是在川習會談一談的時候，你達到我川普的目的。是現在誰在封鎖荷姆斯海峽？是美軍在封鎖荷姆斯海峽。所以你今天你習近平服軟了，你習近平同意了。所以今天有一個消息很妙，就是美軍就讓一艘載着200萬桶石油的油輪通過荷姆斯海峽到了中國，代表這個咽喉是你中國的咽喉，而不是我美國的咽喉。是很多台灣人根本做了誤判了。川普不是講嗎？他說：“我封鎖荷姆斯海峽，我是為了你。”這個話講得很怪啊，對不對？很多人都不太聽懂。我們那時講，我們說，對了，封鎖荷姆斯海峽，就伊朗封鎖荷姆斯海峽，對很多國家有傷害，對美國來說有傷害，但沒那麼大。你說這個石油出不來，美國說那我正好賣石油啊，就我那個頁岩油，我的那成本1桶是80塊錢，然後俄國的那個油的1桶呢是59到60塊錢。那各國的那個需求量不太一樣，那我不需要啊，我不需要荷姆斯海峽油出來啊。對我來說，你不出來，我還可以賣到一定的價錢。當然，如果油價過高的話，會影響到我也知道。那我就想到把它控制在100塊上下嘛。我們上講過這件事情，就100塊上下。所以這樣說，就是荷姆斯固然是美國的咽喉，但是更是中共的咽喉。所以現在就是。掐荷姆斯的時候，是你先死還是我先死嘛？好，那這第二點。第三點就是那個荷姆斯海峽呢，不但是中共石油的這個進出口，化工原料也是啊，對不對？这個氮肥，對氮肥啊什麼這些東西，大家一講就曉得了。現在大家不太清楚啊，現在是5月，5月什麼時候呢？5月是春耕播種，你非常需要氮肥的時候，你現在氮肥不出來，保證你今年農業減產。保證你減產，那我美國一定要賣大豆，我一定賣小麥，我一定賣玉米，所以這是一串的，一連串的。所以我才說，為什麼我們那時候要花很多時間去講那清單，對不對？我們說美國有多少籌碼，美國有多少這個短板，中共多少籌碼，中國多少短板，兩個比一比，你就曉得說這個牌大概可以怎麼打法。對，所以這樣才能猜出來說會讓步不會讓步。最後一點就是這些朋友在講這些話的時候。其實在推銷以美論，其實是推銷以美論，對不對？要懷疑美國，我們就是要各種辦法抹黑美國，還原美國。而這些話呢，大部分是中共對外的文宣戰。從農場做好之後呢，就推出來，台灣很多人呢就跟着推。有人是不明就裡的推，對，有人是非常清楚的在推，這才是問題。好，那苗老師，你講到這個東西的時候，我可能就要插另外一個題目，就是盧比歐在接受這個專訪的時候。他點到一個，我覺得讓台灣人眼睛一亮的。他說，中國當然希望能夠拿下台灣，這是他的一個原則。而且他講了，習近平希望在他的任內完成統一。可是他也講到說，你如果要用武力片面改變現狀，美國不接受，全世界也不會接受。他說，習近平現在慢慢放棄這個東西了。他說，習近平現在怎麼辦？他說，習近平現在希望台灣人自己起義來歸，台灣人自己搞公投。自己願意加入了中華人民共和國，他為什麼在這個時候講出來？而且你又把剛剛的那個以美論，然後再把這個所謂的之前鄭麗文講的那些話，鄭麗文還講了一個如果今天川普講說你反對台獨，那個立場他是歡迎的，而且他的立場跟國民黨是一模一樣的。那盧比歐講這些話，他就不是隨便講的，因為我發現盧比歐沒有隨便講話，他講的每一句話都有意義哦。他特別講這句話的時候，我的感覺就是。他在警告國民黨，是，這已經很明確了。因為美國對這個台灣內部政情呢是有相當了解的。第二，如果我就像我們剛剛所說的，如果美國認為現在呢台灣是我因為晶片而達成了戰略同盟，我如果沒有這同盟的話呢，第一我非常危險，對；第二我絕對沒辦法再次偉大。換句話說，要讓美國再次偉大，台灣是不二選擇，那你就不能放手。所以為什麼我們在大概差不多去年前年的時候就已經聽到有朋友提醒我們，中共方面呢對台灣的政策有幾個大的改變，那其他我就不說了。
最重要一點就是要攻占台灣的立法院，把台灣立法院呢作為制高點。然後他講了幾個人的名字，我就不說了。抓住這些關鍵人物，然後呢，第一呢，阻擋台灣的這個國安立法；第二就是呢，讓這個使得這個台灣的縣政府呢，尤其是綠營的政府呢，束手綁腳，什麼都做不成。等到軍購案一出來之後，哎，你看，果然就發生了。對，因為那個時候這個消息出來的時候，軍購案還沒有出來，還不成為一個新聞。等到軍購案出來的時候，把這事情連起來，那就已經完全吻合了這個，它不叫預測啊。那個朋友提出這消息，提出這個警告的時候呢，他說我得到消息，他不是預測，他說我提醒你們，我得到這消息。我們最初聽到消息的時候，我們當時坦白說有點懷疑，可是我們心中就已經覺得說有危險，因為那時候我們已經看見那個立法院裡面的形勢。我們現在唯一不確定就是說，他的這個警告是不是真的是中共的政策？這是第一點。第二，就算是中共政策的話，台灣內部裡面會不會有人配合他？對。那現在你發現一步步都走到這裡，好，那現在回到盧比歐了。盧比歐當然清楚這情況，所以他講的話的時候，就是你剛剛所說的，我已經看見這局勢了，我警告你們呢，我把這話說出來了，所以你們，現在中共對台灣策略就是他可能不會硬打。他可能就是搞公投啊，搞什麼逼你們自願過去，啊，那你們自己看着辦。自己看着辦，对，你們自己看着辦。他話差不多就這意思。是，所以你現在把這事情兜起來，為什麼我常常講說，台灣人不能不懂國際政治，台灣人呢不能說啊大陸事情不關我的事啊，美國不關我的事，現在沒有這個餘裕了。不好意思啊，如果我們是東腔諾魯所羅門，或許可以，我們是台灣，沒辦法。因為你剛好在兩個大國競爭的這個點上面，兩個大國現在競爭的標的就是台灣，你沒有辦法說躲開來，也沒有辦法說我不選邊，所以這些空間都不存在的。那現在回到以美論這個問題上，所以我一再提醒大家，你每天手機上都可能看到以美的消息，你會知道這來源都是相同的。所以我再提醒你，多看寶傑的節目，別的節目不要多看。好，那苗老師，你在強調就是說，台灣這樣的一個罪而小國，其實我們也不算小國，我們也算是一個中等的強國了。川普說台灣這個強權，好，那你特別提到說我們要去了解國際現實，其實了解國際現實，你最要了解中美之間實力的消長。是，那這一次我覺得最有趣的一點就是說，川普這一次到了中國去，居然動用了12架C-17的這個運輸機，而且他以前就是2台 Beast 出去已經不得了了。你的不但2台 Beast， 你的隨扈車去了，你也把這個所謂的偵防車帶去了，你把衛星通訊車帶去了，你把這個所謂的反干擾車都帶去了。你不但帶去了，你還在長安大街，你還在這個3環那邊繞，等於川普去的地方，你還叫巡視一遍，這是過去從來沒有過的。你說這個見微知著，從這個地方就會看到中美之間的一種消長，也可以看出來說，某個程度來講，習近平在這個地方是服軟的，因為習近平的服軟，他讓步了，對。他讓步了，所以川普才會用這樣的姿態、友善的姿態去對待習近平。你不覺得川普對於中共或對一些國家，他講話跟動作不太吻合的？他說過誰是我好朋友，我跟誰關係好？誰是好朋友？普京一個，對，然後習近平一個，然後金正恩一個啊。我就說那就差講那個什麼裴澤斯基安了啊，或者講的古巴那誰了，就差這幾個了。他講的這些所謂的好朋友，都是我們認為說不太好的人。對。但他講雖然說這人是我好朋友，但他對人下手都非常重。對。所以我下手非常重，但我嘴巴非常甜，這非常奇怪的。是。但是對台灣講說台灣那麼小，台灣什麼？台灣偷我們東西，但對台灣下手呢卻非常好。對。所以他的動作跟講話之間是有差距的，我們得把這個讀懂。這第一點。第二點，回到你剛剛講的中共現在態度哈，你說。現在川普把這麼多東西都搞進來了，然後又繞了一圈，大家上網去看一下那個北京市民啊，看到川普車隊的反應，歡欣鼓舞，讚嘆不已，說這就是強國，這是什麼？我今天終於開眼了。所以大家知道，中共的官方一直宣傳是要仇美，突然在180度轉變我們現在這個要歡迎美國來，然後。
然後這2天呢，我們在網上又看到一個新聞，有人說我的世界觀崩壞了，然後為什麼呢？看見那個大街上呢，那個高速公路上一輛輛車呢，帶了一大堆美國國旗帶過去，他說要歡迎美國了。我昨天還在痛罵美國，然後還在仇美恨美，今天要歡迎美帝國主義的這個對最大號的這個人要來了。我都不曉得怎麼去應付他，所以。後來有人畫了個漫畫嘛，習近平在那開車開，突然一個急轉彎，車後面小粉紅全部摔下去。所以你說，你覺得台灣這些人，你不覺得頭腦有點問題嗎？對不對？你昨天還在痛罵川普啊，所以然後你就像剛你說的，一大堆人講說啊，他一定出賣台灣，一定出賣台灣，那現在全部翻車了，都沒有，全部翻車了。然後你剛剛講的說美國帶了這麼多東西來，一句話講完，美國團隊這是把移動白宮帶進來了，差不多就這樣。我連增防車了什麼什麼全部帶進來，那比方說，我就是不相信你。還有一個小細節，美國人自己說，我這一次呢，我們帶去的這個所有什麼手機、電腦這個全部是乾淨的。對。全部是乾淨的，換句話說，原來的什麼通訊什麼全都沒有了，我就帶一個乾淨的這個手機跟電腦跟什麼 laptop 進來，我就是這樣子，我就擺明給你難看，因為我知道你會幹這事兒，然後我就這樣進來了，還大拉的講說啊，我這樣，那你說中共是不是讓步？對了，他讓步了，他現在服軟，但是坦白說，這讓步也不是真讓步，因為現在我現在有求於你。是真的有求於你，我有求於你，所以我必須讓步。对，其實有這麼一個態勢。所以你說未來是可能改變的。當然可能改變，當然可能改變。那在這次裡面有一個我覺得非常特殊的角色，叫做盧比歐。是，盧比歐就是你看到今天整個美國政府的定調，包括什麼？我針對台灣的問題，我針對軍售的問題，針對美國跟中央談判的這個所謂的強度的問題，盧比歐都做了非常清楚的解釋。可是盧比歐是中國制裁的人。他制裁2次，他制裁2次，對，就他現在唾面自乾，說你現在不是姓盧，你是姓陸，所以呢，你就可以進來。那我們就看到了盧比歐進到裡面去的時候呢，他跟川普握手，不是他跟習近平握手的時候，看到川普的時候還眨了個眼睛，非常俏皮，就說：“我還是進來了。”所以其實重點有一個，川普這次去賣東西，其實沒有必要帶着盧比歐，我要特別帶着盧比歐，就代表我是故意給你中國難看。那我要透過盧比歐的嘴巴，因為盧比歐是資中派，他是反中派，我也要透過盧比歐的嘴巴去將你中國一軍。所以你就看到川普這種大國政治裡面，你帶的人，你講的話，沒有一個是多餘的。對啊，所以我常常講，我說我們真的讀這些大國政治呢，要讀得更仔細一些。那台灣過去因為被趕出聯合國，然後國際空間呢，這個被壓縮很厲害，所以慢慢呢，我們就不太關切國際事務了，這實在是很可惜的。恰恰好這種情況下，我們更要關切國際事務，因為你既然怕被人家出賣，對，你就要了解人家到底會不會出賣你，你就要了解人家，你就要了解人家到底會不會出賣你，或怎麼出賣你，或在什麼情況下出賣你。那人家要這個謀害你的時候，人家會怎麼謀害你？這些東西你不能不懂的了。那你剛剛講說這個制裁，盧比歐被制裁2次，那現在換了個改名換姓進去了，然後眨了眼睛，哎，你看就這個畫面，你看到沒有？握了以後，他就眨了一個眼睛，對川普眨了一個眼睛，非常有趣。我還是進來了，他還要跟我握手，你看怎麼樣？就這意思。中共常常曉得他自己很多時候他是制裁或反制裁，常常出現反效果的。你記不記得前幾年那時候他跟歐洲談那個歐中投資貿易協定，談了7年，都差不多要談成了，要簽字了。1-2個月前，歐洲說啊，你在新疆搞雪棉花，所以我象徵式的制裁了你幾個人。中國立刻翻臉，哇，就制裁一堆，又制裁人，又制裁機構等等。歐洲沒辦法，我只好叫停，所以歐中投資貿易協定沒了。然後澳洲對台灣幹了什麼事啊？我又制裁澳洲，然後你龍蝦不許進來，然後什麼等等，紅酒不准賣，紅酒不許賣，然後立陶宛什麼我又制裁立陶宛，最後沒辦法，都慢慢打開了。那麼也就是說，中共的制裁經常產生反效果。那麼我不是說不能制裁，而是說你到底是在什麼情況下，你制裁到什麼程度，你自己得算算，因為很多時候這個東西，我們叫做這個叫什麼飛去來去的效應。
會打到你自己的，你自己得計算清楚。回力鏢。好，那如果苗老師，你覺得說這一次習近平有服軟，他這次等於說，你居然容忍川普用這樣的陣仗進來，中國是多麼驕傲的這個國家，這麼驕傲的國家，你居然讓這個東西有點橫行的味道，那你再加上你對盧比歐你這樣子唾面自乾，那就代表中國內部一定出現了一些問題。你中國內部到底出了什麼問題？你為什麼要在這一次裡面做了這樣的一個忍讓？這個才是我覺得大家要注意到的地方。對啊，我們過去講，我們那時候在比較這個美中雙方的那些條件也好了，短板也好呢。我們說中國現在最大問題，現在燃眉之急啊，應該是經濟哦，應該是經濟。那個我們當然都知道中共經濟不好，但是台灣很多人還是不太明白，跟不太相信。你不要說別的了，你去問問那些逃回來台商就知道了。你去這些我們的藍營的朋友們，你把這些年呢在大陸結束營業在台商，你把這個清單列出來，然後看他們賠了多少錢，然後看現在還有哪些台商還留在大陸上。然後都有多少台商把錢轉回台灣來？你把這清單看完之後，你就曉得說你對大陸應該是採取什麼態度，這應該是很清楚的了。這個不只是說美國就跟中共打這貿易戰的問題，就算美國不跟中共打貿易戰，我們幾年前就講，我們說台商一定慢慢出來，為什麼？比較利益沒有了，因為你這邊我能拿到好處，你拿的差不多了，然後你又要騰籠換鳥。對，然後你又要這個增加了這個關稅，然後你的成本也上升了，你還加了一大堆什麼反間諜法啦、數據安全法啦、香港23條啦、什麼什麼等等一大堆，我經商出現很大的困難，還不要說你亂抽稅。對，那所有這東西加起來，那這個不是一個很好的營商環境，而且我利潤薄了，更重要的是什麼？你內捲太厲害，你內捲太厲害，所有這東西都說明一件事情。台商覺得大陸不再是一個好的工廠，也不是一個好的生產基地，也不是一個好的市場了，所以我就必須離開。這話我們幾年前就說，它慢慢就不是好市場。所以很多台商聽了我們的話之後呢，開始轉移呢，都過得不錯，都過得不錯。但有些台商呢被剝了2次皮，為什麼呢？逃出來之後逃到泰國，泰國被美國人抽稅2次，這個我們算不到了。對。這我們算不到，我們只能算到第一次就是在大陸就將來會不好。對，那你逃出來逃到哪裡去？這我是算不到的。因為你現在國民黨在講說中國多麼偉大，你現在政地位來講說我要站在中國的肩膀上去看這個，然後跟中國一塊去賺全世界的錢。很清楚，台灣的商人，我們現在對中國的投資基本上已經降到5%以下。對，以前我們最高的投資到80%幾。對，現在我的投資只要5以下，就代表商人已經知道說到底哪裡是可以賺錢的。那你還要帶台商去2次西進？對，你不是。這不是很奇怪的邏輯嗎？對不對？所以我剛才講說，你把逃出來的台商跟移出來的錢，你把這做一個統計，曉得你的政策是絕對要大改的。沒錯，絕對是要大改的。然後你現在還相信說去那邊會怎麼樣會怎麼樣？拜託了，再仔細看一看吧。中共的這個經濟呢，那個差我們下來找機會再講，因為它是一個很大的題目，我們現在只能簡單的說一下。中國大陸的經濟呢，我們說出口、投資、消費。現在它的出口，說你看去年還這個1.2萬億啊什麼等等。對，1.2兆。我說不是哦，1.2萬億啊，它是一次過。為什麼是一次過呢？因為你在美國這地方呢，美國的市場呢，突然間把你關掉很多了，所以你要去轉移。轉移過去之後呢，你大概只能撈一把。為什麼只能撈一把呢？因為那些被你清銷之後呢，它立刻開始築起關稅壁壘。我們看歐洲很清楚，歐洲現在開始，歐洲的關稅壁壘開始了，加拿大、澳洲這些比較先進國家關稅壁壘開始了。你說那我賣到南美洲、賣到非洲、賣到東南亞，不好意思，南美洲、非洲、東南亞再加起來趕不上美國的一小塊。對，也就是說，美國的市場絕對是佔大頭。你不能說我丟掉大頭，我去遷就小頭，沒有這種事情。而且沒有利潤，沒有利潤嘛。這是第一點。第二點就是，你去的時候，很多中國商家呢是內捲式的競爭。他們彼此在內捲。我們舉一個最簡單的例子，比亞迪，大家都很清楚了。比亞迪又多賣了多少輛車，然後它的成長率是多少？你仔細看它的營收，它營收是下降的。是。它的賣的車子越來越多，它營收越來越少。我們再講一次啊，賣的車子越來越多，營收越來越少，這中間差距什麼意思？這差距什麼意思？換句話說，我是削價傾銷了，就這意思，我完全不賺錢，甚至我就是賣一台呢，我賠一台。
很可能是這情況。那現在可能不到1台那麼嚴重，但賣1台賠個半台或賠個1/3台，恐怕是有的。對。那麼也就是說，這就是我剛剛講的，這個1.2萬億明年可能沒辦法重複，這是第一個意思。第二意思就是這出口的部分，投資呢，你用投資去拉動的經濟呢，我們先簡單說一下，已經拉不太動了。最近要拉的呢，你看高鐵拉不動了，對，高速公路拉不動了，水壩拉不動了，所以前2年我們在講什麼呢？他開始幹什麼呢？挖運河，挖運河，像是我講一下，開始挖運河，6條，現在正在挖的是6條運河，大概6月份第1條運河要通，平陸運河要通。要連到那個，其實中國很多王朝的連到廣西，中國很多王朝的衰敗都是從挖運河開始的，隋朝就是這樣子。他想挖6條，我不知道會怎麼樣。當然，簡單說就是現在投資也拉不太動了。當然，現在投資說我投資晶片，我投資什麼？大家回頭去看一看，中國大陸去年倒掉在半導體的商家有多少家？對吧？好，這第2個。第3呢是消費。大家在想說，就中國官方自己也這樣想啊，我用消費來拉動，結果以舊換新也沒拉動，然後這個刺激消費也沒起來。中國大陸現在的消費為什麼起不來呢？因為現在看起來經濟實在很不保險，然後中產階級的這些資產呢，大部分壓在房子上面，房子現在腰斬或再腰斬，那我現在賠了。我不但賠錢，我還要去付房貸。我現在付不動了，我要另外借貸款去付房貸。這個是什麼日子？你能想象？不能想象。我們去借貸款去付房貸嗎？而且更可怕的是，你還不能不還。是你不還的話，你的社會信用會變沒有錯，判死刑。對。那你什麼都不能做。所以你什麼事都不能做，你連公交車什麼可能都上不去。对，而且小孩子不能上好学校。你小孩不能上學，所有這事情也就牽法重學生。所以在這情況下，你覺得它經濟有多大的機會？所以我在勸台灣的朋友們，你仔細研究一下大陸的經濟。好，這是經濟這一塊。當經濟出問題的時候，下面跟着來的一定是社會動盪，一定是社會動盪。所以官民衝突啦，然後這些上訪了什麼的，一定是紛至沓來，犯罪率一定增加。然後再來，我們看見就是報復社會。所以這些事情呢，這我們幾年來一直這樣講，我們真的不希望說講到最壞的情況，但現在的確是一步步發生。那麼也就是說，中國大陸今天或者說習近平今天願意對川普服軟，因為我必須救經濟。對，現在救經濟看來就只能靠美國，因為我從美國賺錢最多，美國是最大的市場，然後美國如果卡我這卡我那，我活不下去。剛剛不是講了嗎？我卡美國稀土，美國會難過幾年。但美國卡我了，我明天可能就倒下來了。沒有，所以我現在必須讓步，這是你剛問的，其實我覺得最核心原因就在這裡。